警告！10秒钟后即将登陆地球，快拿起手机下载全新飞碟 APP， 接收地球大小事。今天的除了自由时报之外，自由时报是不会的，因为自由时报本来就是真的是，它不是民进党的遮羞布，它基本上呢就代表了就是说，民进党深绿独派的官宣媒体，那所以不会在头版的新闻里面呢，你都不会看到。但是你看呢，我们还是偶尔要关注一下。你看自由时报的到了这种的时候呢，它的新闻就非常的健康。头版是体位标准放宽，常备役兵员呢将会增加，意思就是说，你以前觉得呢你的身材不够好，体位呢不够标准，太胖太瘦太高太矮，很抱歉，现在放宽了，你也有很可能就中枪了，得要去当兵了。那的防台湾有事，日本考虑部署千枚长城飞弹，要抗中，家庭储蓄率如何写下二十一年的新高啊，家庭的储蓄率呢25.23%。但是真正重要的新闻呢是这一条，你可以看得到就去看了，看不到就听我讲吧。好，那不管是联合报或者是中国时报都一样。那有关于中介法，那原来的国家通讯传播委员会 NCC 所提出来的数位中介服务法，你知道这个现在有关于一些专业立法，你都要非常小心，因为你看那个名声当中啊，一般人是看了头都昏了就跳过去了。数位啥中介服务这几个字眼啊，是你不明就里的。那简单讲就是呢，如果今天你在公开的网络平台上面，哪怕你是实名制，比如说唐江龙的发言，那我写文章，我一定不会像那个什么翁达瑞啊什么的说案了哈，我一定是所有唐江龙写的文章上面一定会有唐江龙三个字。只要没有唐江龙三个字，那就不是唐江龙写的。那这个是我负责的态度。但是即使今天在网络上面我负责的写了一个东西，我在质疑政府什么，就像是几年前这个某台大知名教授，那他在质疑呢故宫要把一些的珍贵的馆藏要移到故宫南院这件事情，那是真的，而且那个是公共政策公共议题的质疑，可是他被告了，那他被告后来判无罪 ，OK 这件事情呢算了，但是现在的问题是说，如果有这个数位中介服务法，你连在网络上面质疑的资格都没有。当今天说，哎，这个呢，认为呢，这个是不实的消息 ，NCC 呢就有这么大的权利说这不实，那就拉黑了之后，你搞不好还有一些法律的问题，不然拉黑了，你就会发现呢，在网络上面呢，就被和谐了，就非常的和谐，那种的和谐的情况，你会觉得那两岸还需要统一吗？就已经统一了嘛。就精神情感上面不就都已经统一了吗？那还有什么？那我们既然这种的连这种的基本的言论的空间尺度都没有的时候，那两岸还有什么好挣扎呢？剩下就统独的问题了。好，那这个民进党今天的新闻呢是非常有意思的哈，就因为这两天的时间呢，已经不需要用蓝绿白去区分。不需要等到一些非民进党的政治人物呢出来大加挞伐，不需要一些的网红呢出来强烈抨击，因为在网络我看很多的政治人物啊，很多的网红是懂得观风向的，我也不点名了，因为这种的观风向就这件事儿，这个风向
不知道是怎么带的，带到了呢，完完全全的噼里啪啦，全部呢都是极端的呢反民进党，极端的呢反这个就是说就数位中介服务法的。那因此呢，这个此不是此风不可长，而是呢不可以呢，就是说呢逆风而行。网络的时代啊，顺风扯旗的这种的聪明人特多。换了你有时候会觉得，哎呀，这个还蛮中立的哈，就说就基本上面呢还没有鬼遮眼，还没有被这些呢蓝绿呢就是说的这种的意识形态给遮了眼睛，那还蛮就事论事的。我说那是风向。好，但不管怎么讲，就当风向里面呢，连一些绿营的外围，包括一些外围的团体，都发现了势头不对，需要呢出来讲一些冠冕堂皇的场面话，开始谈人权啦，谈言论自由啦，谈政治监督啦，开始谈这些事儿的时候呢，民进党大概觉得啊，这件事儿呢不能够再搞了。本来呢以为呢这次选前可以转移焦点的利多，民进党怕什么呢？民进党你看到了2020年的总统大选前的时候，因为呢有反送中做汤底，那有反送中，有芒果干，有辣台面做汤底，2019年的下半年呢推了安全无法。请问那个安全无法的时候呢，跟这个数位中介服务法摆在一起的时候不是很搭吗？可是那个安全无法，你有仔细看那个安全无法的内容吗？台湾今天的社会的越来越寒蝉效应，那个安全无法里面呢已经了埋下了很深很深的地雷了。但是今天到数位中介服务法在网络上面，因为 PTT 这个呢过去呢民进党的大本营的 PTT，许多的政坛的留言都会从 PTT 的问卦开始。我丢个问卦，请问有没有数位中介服务法的八卦？请问有没有谁谁谁的八卦？丢个问卦了之后呢，就开始了。那个呢，其实网络上面呢就带风向，那最常见、最常有的。但是 PTT 说，你这个数位中介服务法照你这样过了之后，我 PTT 就关门就好了，问卦都不必问了，也没有人跟。好，那民进党现在说，因为他们觉得担心选情哈，所以数位中介服务法呢要缓议，就是呢选前不讨论了。选前不讨论，那我觉得所有这些在关注，如果你是真心关注的，不要三天打鱼两天晒网。如果你真心关注台湾的人权、言论自由，那。不要进到台湾的这种的纳粹化、希特勒化的那种的渐进式的，用立法当掩护，告诉你说我这都经过立法的，我都合法。我说希特勒的政府是合法的。最后呢，人类现代史上面在最惨的这种的杀戮事件是合法的。希特勒是合法的，但是那为什么战后还要纽伦堡的大审呢？那当台湾的走在这一步的时候，什么东西都告诉你说呢，我合法。当你当然合法，你在立法院里面，你啥事儿不敢干啊，婚姻查假立造，横财入造，这民进党的专。老像今天的风向呢，如果呢稍微偏一点点，他就硬干了。但是既然你说呢选前不审，意思就是告诉你，我审定了。民进党的这种的态度，如果你了解民进党，你就应该知道，他不是说他不审，这种态度告诉这个数位中介服务法，我一定让他过。但是选完了之后呢，大家呢慢慢再来扳手腕。那选完了之后呢，选输选赢不管，反正呢赶快呢扳倒，因为这个数位中介服务法，它绝对呢是一个。当下，对于台湾来讲，对民进党来讲，非常非常重要的社会管控的安全立法，是一个思想跟言论的安全管控的立法。
那至于你说通过了之后，那以后谁还敢讲话，谁还敢批评他，会怎么？民进党一定会告诉你说，你想太多了，你想我会这么的恶质吗？这个你就要特别小心。任何的政治人物，第一个少部分的像那个台中的后来选出来的那个立委林什么当医生的那个名字我常都忘记，所以说啊，你们以前的这个就是民众党啊等等，你们不是也提了类似的法案？这种浑水摸鱼，有很多的政治人物啊，你看他的第一个，你当然不要看学历，因为学历呢大部分都假的。大部分的学历呢都鬼混，都是假的，都是镀金，跟俄罗斯的这个那思想家一样，镀金，连金都谈不上。但是你看他的经历，医生、律师，可是讲起话来就不像个人了、啊，那一点办法都没有。你要小心，选完更麻烦。